十次会议审查议案，出席议员已达法定人数，请主席宣布开会。副县长、秘书长、县府各局处主管、本会各位同仁，还有媒体的各位好朋友，大家好。我们下午的议程是审查议案，那我们县政府送来的提案，我们都宣读完毕哦。各位同仁有没有意见？来，李天进议员发言。主席、议长、咱管处副管长、秘书长局处长啊，甲咱议会同事大家好。因为今日早起时间的关系啦吼，伫遮吼，要咱管处阁做一下探讨啦吼。那知影这众生纪念堂这代志吼，大家拢认为讲业者标起了，无咧经营，真正拍算。咱开遐侪钱伫遐，结果伫遐咧做文资馆，要租人租金又阁遐悬。知影讲业者伊若经营困难，是不是针对众生堂？如果我们可以收回的话，那我们县里面现在欠缺的美术馆，或是展演馆，都可以来加以利用啊。所以处长针对众生堂这部分哦，如果有机会收回来，就可以考虑做这方面的使用啊。当然就是咱那业者伊要办，有法度咱收回来，处长你加较努力一下啦，另外一点吼。早起趁这个机会啦吼，早上那个苏成议员吼在执行的时候，我看环保局长有很多话可能要讲，但是吼没有时间讲。到底你这资料，你有没有去拜访这些资料？是有或没有？相当会做一个收集。主席、议长，非常谢谢李议员可以有这机会来说明。我查了一下哈，我们的这个局会议，我在6月22号我就去拜会马公市长。好，那对于这个有关于牡蛎壳这个部分呢，我们也希望说能够6月22日在定期会后，那个李黄春金议员咨询完了，我就去拜会那个马公市长。那希望说能够协助有关于后续这个牡蛎壳的清运这个问题。那市长其实他也很非常善意啊，就是如果社区他粉碎完了以后，或者他们愿意来做清运，大概整个的过程是这样子。然后拜会完了以后呢，我也跟农渔局局长，我也过去了，来找他们说我们的整个个情形。那我也打电话给那个清洁队队长，请他说是不是可以就相关的这个需求提出一个计划。那我在10月左右这个部分呢，我也请我们科长呢再请市长马公市这边呢再提相关的一个清运计划上来。那早上可能议员可能就认为说是11月左右那个部分呢，我没有去拜会。其实那时候是因为我们全责已经委由农渔局呢来做对口，来跟马公司工作去协调了，所以11月几号那个部分的一个协调会，确实是我没有去。但是呢，我是在6月22号呢就已经去拜会了马公司市长，谢谢。所以你跟市长的情形就是，你认为我6月份有去，他认为可能是你应该在10月份或11月份的那时候要去，是不是因为这样，所以一个说有，一个说没有，那可能就是时间上的。不一样嘛。安尼我知影。到只时间的关系，你刚说六月二十二号。6月22号，你为什么会6月22号去？就是因为李黄春金在5月份的定期会他的咨询嘛，他咨询完了之后，你就到施工所去拜访市长，针对这个牡蛎壳的清运的问题去做协商沟通了嘛。好，这个就告一个段落。好，来，今嘛来，这一次的那个谁啊？那个苏成秀社议员的总咨询，你有回答他说你有去吗？他有问啊，有啊，那个苏成秀社议员不是有问你吗？有就在咨询这个牡蛎壳的事情吗？你跟他说有，对不对？我有。结果他去问，他说你他没有，去问市长，市长说没有，对不对？对不对啦？是不是安尼啦？可能是这样子，因为我真的在6月20号那时候。对啦，没有，所以你如果常常听我讲，
你六月二十二号有去嘛？就因为李黄春金议员的宪政总咨询之后，你就去了嘛？也确实是去讲这个牡蛎壳的事情嘛？但就告一个段落了。啊，后续怎么你们再怎么去农业局，怎么去跟社工所怎么去协调，这个我们不管。对。问题现在李黄那个早上苏仁秀社议员讲了是讲，啊，你都无影去找市长，还是怎都要讲骗伊讲你有去。伊讲，伊说无，你骗你，讲你骗你了。伊讲问市长讲无啊，你无来，伊唔得气啊要死。那个今天在议事堂在谈，那你讲路，哎，他讲如果有啊，那个市长电话讲起来，市长说没有啊。哎呀，就是因为要那可能时间差的关系。哦，时间差的关系。但是你确实是有嘛，也去讲这个问题。啊，那是不是后来因为你这个业务已经交给农业局了？换农业局在承办，所以你就没有去嘛？是，其实呢，我讲坦白的啦，这个没有啦，这个没有，我这个讲一句良心话，后面有没有这个都不重要了，因为你确实是有，确实是有去了，就找他也谈了这个问题了，哈。至于后续交给了，现在就是要讲说，市长要跟苏陈秀社议员讲清楚，哈，说。有在六月份的时候有去，你有来拜访，十一月份没有去。然后我有在讨论这个问题啊，这个可以讲的事情啊，跟他几行代志，这个也没有什么大不了的事情。你也提出了那一天那个市长来找我，他不是针对这件问题，是因为我讲啊牡蛎的代志，我要讲啊，那到底用你，他们也把公文报到你这边来了，他们提了470万，我马上打电话给你，我说你好，那他们提出来你就提垫付，这次啊你们提了400万嘛，好啊400万要给他们啊，啊管北刷那200万呐，啊他们400万呐。啊，我请问你，你有没有他那个牡蛎壳？马公的牡蛎壳有没有白沙牡蛎壳的多？白沙比较多。那这我要、白沙比较多，为什么经费上不一样？白沙比较多，你怎么要200？你要多200给他、啊。那个框列，框列，啊，时报他如果发包了多少经费？哦，我跟你讲，虽然我请你提电话进来哦，但是陈海山议员他都话都打工啊，他不通过。他这个跟我讲，不是啦，你嘛爱看物件最少，你袂较少的，结果经费较多，啊，较多的经费较少。还是按照在政府采购法去发包，实际上多少再指引。无啦，你这样会给讲法我认同，这样会给外界的哈，对一个观感不好哦。我北刷，比如讲我1000栋，啊，你给我200万，500栋的，结果你给400万。是预估了，他的预估的数量了。没啊，预估的数量。没有啊，你到底提进来到底提多少了？提400。哦，对啊。不是啊，白沙他们实际的经费用了多少？200啊。实际经费多少？实际经费他们用了117万，后续追加10万，120，大概130万左右。啊，你当初130万嘛，对吧？数量那么多，130万。你给他多少了？当初核定200万。哦，对嘛，啊才。当初你核定给他200万，你才花了100多万而已嘛，110几万嘛，再追加10万，到120几万还达不到130万。但是，那、啊、你这次核定400万，他那个菜园的运距会远一点点，大概是这样子。不好意思，那个他，我大概我给他看，就是他运距的长短有跟数量会有一点差距，还有进我们那个土石场要运。好了，所以你再回答问题哦，你要说清楚。虽然是慢慢啊讲，但是也不能太慢囊中。你要跟大会说，虽然量是白沙比较多，可是距离是马公是比较远。那这一句话你要带上啊。好，刚刚我讲，你要回答问题，就搁答你讲。啊，给你们机会，很多事情都给你们机会，要让你们去做那个。有时候哎，我们在亚公班，跟您好了，所以这件事情就到此为止。哦，就你确实是也有跟施工所那边施工所讨论这个问题，不是没有。会后你再好好的跟那个苏陈秀社议员好好的去做解释工，确实是我是有。哦，去有啊，是因为6月22号楼啊，你问我，你在第议事堂问我，我当然跟你回答说有啊，我有去呀、啊。哦啊，至于市长要他的时空被照公公，我一定要在你，我怎么知道你还要再做你苏陈秀社议员要质询，
我也不知道你要咨询啊，我如果知道你要咨询，我赶快你明天要咨询，我今天我就跑去跟市场再沟通一次啊，你明天问我说有啊有啊，我昨天有去啊，啊你们担心的哈，啊也不知道他要咨询啊。其实也可以给你个建议啦，早上是现场直播了，你没有那么多的时间让你想清楚说明白，哦，那我们现在各局处都有在用脸书行销哈。其实你也可以把这个事情解释清楚来龙去脉，在脸书上做个解释。好，谢谢，哦，谢谢议员。我相信这是一个误会啦，误会，谢谢。哦，这个都是要议员要对你们给你们肯定跟给你们机会啦，啊，不然你们机会用啊，有六个问题要搞，对不对？主席议长、副馆长、秘书长、我们的主管本的同仁，大家好。本来我是讲等临时会，这心条有算，再来甲你请教吼。不管讲今日伊的这远甲近，你交予马公市公所要运只瓦壳，你爱甲阮说明，只瓦壳到底是要运去白沙处理，还是要运去台湾处理，还是要运去倒一位？吼，所以伊的这个费用爱加。应该是加70%啦，哦，应该加70%，等于加2/3啊的这个费用，所以人120万，马经都要400万，这瓦壳到底是都要车去白沙分处理，还是车去环保局处理，还是都搁车去台湾处理？当然，迄个点完我到今无看到啊吼，我唔知影吼。但是我希望讲，你爱把这个、把这个过程给算起来。啊，那无吼，点完是会抬的哦，因为有案例哦，过去一个点完有捌抬过，即摆点完我少想要甲你抬，因为我甲你的这四项目退出了，我就甲你抬。哦，啊，所以希望大家同事唔通到时阁动动讲我点完袂使抬。无人在安尼啦，生侪生死啦，也无影讲差无几个月，后壁物资波动遐尼悬，伫即个所在都爱400万，啊嘛看白沙金是2万块啊无，虽然讲议长为着要解决代志，来勉强去处理即个要求恁送点完，把即个纷争消弭，但是嘛袂使安尼啊，对不对啊？如果伊实际白沙一栋。白沙一栋瓦壳处理偌济钱？你同款是照安尼嘛？是毋是安尼？啊，你今日你毋是家己凊彩算算的讲，大致上就要400万，是毋是去加问？啊，你敢讲加按照实际去标的？我甲你讲，标拢会转价的啦。伊甲伊的运送的单价加提悬。来标当然符合着你400万啦，啊，比一个地方政，比一个乡市公所，是怎人安尼就会处理的？马公司就为着处理一个瓦壳，我甲你讲，本来我就无爱讲，我若搁讲吼，我就感觉讲，这种人吼，无值得我伫这个所在下手去通过这预算啦，无值得我吼去支持，就把这瓦壳清走啊。啊，若要我想，就是讲吼。既然管政府何人要做到底吼？环保局，你纵然要增加人力，环保局要增加预算也袂要紧，环保局家己处理，还是农局家己处理，对不对？卡车叫的、怪手叫的，有啥物困难，我想无啦。我伫这个所在，包括副议长也曾经提出，就是讲，咱沿海必须一定要投放大型的人工鱼礁。你一只100栋无够，200栋，我看你偌济网通来卡，对不对？人工鱼礁内面上少我当投放40%的这个牡蛎壳，你拢岸边去处理，在岸边创啥物事？伫这个所在讲你，哦，你白沙你处理，马公司你可以采取这种方法。咱的沿海资源伫你无去啊，哦，甚至。咱较袂受到风影讲的这个肉粽，也是这个海堤，咱嘛拢会用的啊。实际上，拄这所在，定甲你建议，定甲你讲，你都拢唔做啊。
我常跟恁讲讲，唔是做要好我的吼，啊，讲互恁听，恁要做恁就去做，恁唔做恁要浪费钱。啊，你若是钱这么多吼，我跟你讲，明仔载我一头分钱绝对给你，给你骗管政府哦，唔免超过一单给你倒的，我无骗你。也够一条，即阵吼，恁爱面对，恁爱去面对，因为恁开放拢变紧了，产生偌侪公共设施，无法当去处理的。所以，甲基层馆长徛起都是答应，徛起就答应。我明仔载回去答应看卖。甲恁讲吼，咱沿海资源直直无去啊！你用蚵仔壳去做人工移交，啊，你去个加粉，啊，遐粉，搭个提去台无地府，啊，你把它投放在人工移交里面，一百吨无法哩，啊，搁较大嘛会用个，哦。甚至做遐钱吼，走去台湾去标迄个啊，遐抽沙船，怎么给弄弄在遐？去做大型人工鱼礁，甚至把所有蚵仔壳全部，包括胶的低强度的这水泥，全部给弄弄在行。办法人想的啦。啊，恁坐到遐，敢逐工都照起读起，敢若知影搁讲哦？啊，这公文就百姓申请公文就，咱要怎去给碉堡给咱家己？都无想到讲，这物件、这蚵壳，它是经年累月的东西，不是说明天把它清理完了就没事了。它是要长期要去做了。啊，长期咱有长期的办法啦，不是无啊。啊，啥蛋蛋唔做？咱人工移交，咱经费无，咱会使。最较少，你去看讲，干那迄个400万，哦，甲白沙的200万、600万，600万吼，当然我唔知是放偌侪钱啦。600万要做偌侪人工移交，搁唔免机器的给维护。那你今年给他200万，明年不用给吗？今年你们编有算好的吗？啊，讲出实的吼。我讲，敢出只天兵吼，敢怎要开钱啊？你啊？为什么不想一个一劳永逸的事？甚至即阵在看起厝遐尼多，遮侪人咧起厝，遮蚵仔壳是无出路啊！你莫个家拢变富裕啊！要求伊一定爱回填做华树基础，你爱回填来囤遮物件。甚至于你的溢流道路你要去填啊，政府你可以去规定啊，因为龙边建也是政府给予他们方便的，你可以要求他们去做啊，甚至也是给政府买啊，这些方法你们通通不要，干咱们开钱，你别讲每年也是总预算税收算就高于我。你拢是摕啊数字来在弥补，来在搞这物件在安看。那按照安尼落哈，按照安尼落哈，得不了遐哈。正经甲恁讲的，恁集思广益，为着平庸人，恁先甲伊去主管，恁家己嘛爱想看卖的。讲咱今日哪怕当替政府省钱，搁解决代志，投放一个大型的人工鱼礁有那么困难？沿海花规个珊瑚礁卡了了，那我们可以用大型人工鱼礁去替代，火家湖为人救，你若参窟咧好放流，你把这块坑到遐大型人工鱼礁里底。哦，啊，若是有人咧偷卡，我就甲你讲讲，你馆长设监视器，甚至讲零24点钟拜托海巡诶，用无人机去巡。阿里哪能唔啊？大家都不要啊！啊，干啦吼，干张有算边边一公关，啊，你做变康客，吼，啊，这条道路，这只机器，啊，我就按照你们通过预算这样去执行。老美想讲，我们怎么想尽办法？第一点，能让我们的预算，让我们整个年度的赤字会越来越少。而且我们会增加很多的公共设施，甚至咱管政府也够发动收入趁钱，啊，无人买啊！
讲句实在话啦，比接人吼，比接人咧经营事业吼，就有点不一样，都会不一样。哦，啊，所以有当时人经营得好，参照遐好嘅人迄堆，唔通怪人趁钱啊，人家就是想尽办法，用尽脑筋，啊，咱唔是。当然，公务员恁一级主管领的十铜板，唔是讲算多啦，但是比一般的人真正好太多了。啊，所以叫恁讲，要解决这物件都唔是困难。你看咱偌济海堤，多少的海堤，甚至海堤你往外，你往外，哦，然后部分海堤内，我们可以不要把它搅成粉，咱干用迄款的压路机去个搞小啊，回野汤吼，回破碎就好，然后再去混合这些土，再去回填，咱就变新生堆出来。都副局长前两天讲的同款，办法介绍人想的，一定用山鸟中些，甚至山鸟来去做一卡道，山鸟做一卡道，迄道的烂坑的。落的大地起来洗，一碗刷到下底。比一个人啊，同样是人啊，啊，参照伊发动想种办法。那为什么我们没办法？就是全部都是要靠人力。我停，我来讲。其实哦，面对这些苛刻哈，这是每几年未来的每一年都会碰到了。哦，我想要累积。临近白沙青啊，来，可能十年、五年以后，哎，又会碰到一次的。啊，马公市也是一样啊。啊，所以我们不能老是说用编列村陈海生议员讲哦，编列预算啊，故意的、哦。你们要想出一套办法，你们要去看人转这个台湾村王公吼、哦，王公乡是不是啊？也是王公乡嘛，伊嘛是你生产科，他那个量那么大，人家再怎么来去处理这些苛刻？哦，这个也可以去的。我他多少，我个特别打电话，伊咧讲可以做那个什么，像黑消波块。哎，我嘛想伊讲，消波块可以，为什么集配料不可以？那王明家请告状，记得去的。伊讲集配料不行，那不行，我就不讲话。你如果集配料可以，消波块可以的话，那你就让开放给这些营建厂商啊，我拢免钱来，恁来载，都钱要开钱也免啦。不用花钱呐、啊，所以要去想办法啦。那当然啦，就是编列预算，只要有预算编，有钱解决代志也都 OK 啦。那解决了老百姓，解决了那个乡亲的问题。但是有时候也不是说钱遐好迄落的啦。吼、哦，啊，这也是讲议会太支持恁的啦。啊，你们编预算都议会都支持恁。啊，如果议会没有那么支持你们的话，不是讲恁变要钱要开钱，爱当解决代志来当解决代志，这个一点。第二点，我要补充那个刚刚李天基议员讲，那个中正堂如果要收回来，不只是中正堂哦，你现在如果要跟他收中正堂一三箱，我有三八箱，伊都应了，没有问题。我只要留着举光新城的哈、哦，面对未来举光新城的那个灯光区一设置，常态设置下来，迄个所在吼，我讲连全平湖关。一千间的民宿都抵不了一间，伊都一面迄钻些灯光区客，差不多一年365天，逐间一行十几间的那些旅店，每一天都有生意。伊当然他要保留那一家啊，一间一卖啊。如果要收回来，当然收回来没有那么容易。要收回来是中正堂、举光新城跟那个中一间三间拢爱收对。不是只有收中正堂而已，如果真的說老那兩間要給他只有中正堂，他三百聲他就應了。所以你那個第一點接著我那天講的燈啊，做完這個一年365天，我覺得你有上時候你說對了，寸心萬秒。我一直在說365天，你管天王不要這麼嚴。什麼叫嚴啊？第一點嚴，哎、欸，能地方活化地方嘞。第二点，伊那365日，伊拢会那都能够开馆，人业者咧趁钱嘞，啊，不是你分最便宜的，讲你对人严啦。我莫名其妙，迄阵嘛，你用我系啥话？我实在是拢就听到人想，若要替人讲话，唔知要跟人替人讲话去。
会长，主席议长，还有我们各位议员，我们县府的副县长，还有我们一起主管，刚刚谈到苛刻的问题，我提供，其实我在很久已经提过好几次了，可能既然县政府要编钱，还要给这些去处理这些东西，我其实很多的方向可以去做处理。其实柯壳在整个未来在道路的回填跟集备料使用，可能它是氯离子含成分比较高，它会盐化地方，所以说在这个部分可能不一定适合所以说假设未来假如用到消波块人工移交用固化处理它可以把整个它的氯离子还有它的盐化的部分可以封闭在这个里面其实你们可以去做给成功大学中联炉石处理化公司他们都有专业的在处理柯壳的这个研究如何把这个当作添加物取代砂石集备做在人工移交里面跟消波块甚至我们码头因为它有氯离子含量过高不能跟钢筋混在一起所以只要跟钢筋混在一起钢筋会腐蚀会锈蚀会造成我们所说的海砂物这个部分会出来假设你用在海里面它只要不跟钢筋在一起的状况下它不会有相关的这些钢筋爆裂的问题所以说其实可以从这个方面去思考把这个部分今年一年要花好几百万是不是这样子的部分只要你做实验室的初次配比跟你的实验的强度可以达到210的强度的时候可以达到释放的强度到底用柯壳取代砂石加多少水泥就可以做人工移交不会受损而且它本身有氧化物跟藻类在柯壳里面附属在人工移交甚至消波块里面反而是一个未来鱼类躲藏的一个地方更适合它有维生素跟藻类可以更繁殖更方便所以说这个可能公务处在这方面是不是可以请甚至请他们来做专门的做一个评估跟一个设计我相信这个反而只要做好之后可以解决苛刻的问题然后又可以减少我们县政府的财政不需要花那么多钱像我们今年我内安就有做消波块嘛你在消波块的时候当时在之前把这个部分做个研究跟做试验的时候可能你提供这些材料它就可以取代砂石的时候就可以降低成本好这个只是提供你们做参考跟做资料好还有我听说那个南靖那釉啦，石釉复形剂呀，因为凝固嘛，凝结那复形剂，石釉啊，都一定要来对龙釉，爱有这味，然后爱有这味壳，这个壳这味复形剂，这个也是一个跟台湾的，你们就要好好的去研究哈、啊。那个谁，环保局长，科型剂、啊，那个复形剂，好、啊，阿公，等下王工，你可以王工可以给我们做一个借鉴一个参考王公亚朗成立很多的那个什么文创因为柯壳可以做很多的啊三万公对我最心万面我也说吼你举光新城遐吼那可以做文创吼好家人就那个啊我好卖光啊不讲了好来我们要那个因为有年度预算的问题所以我们从十二月五号明天就是没有星期六六七八九五啦星期五星期六也是五号嘛五号就明天不是啦今天三号礼拜四嘛四号礼拜五我存到多人了五号星期六从五号五六七八九延会五天到九号因为各位同仁没有意见的话我们就同意好各位同仁还有没有意见如果没有意见的话我们下午的议程就结束